小姨娘。咱俩在一起的时候，好想你啊，尤金。你那边是不是正在下雨呢？是。小傻瓜，你站在那儿等着我，不要动。好。我现在就过去找你。嗯。哎，你千万不要动啊！我现在就过去找你。好，等着我。妈有病，打扰老子睡觉。